相吼，普通时咱咧做工课、做代志，违背咱的五相的话，咱会感觉咱迄个丈夫哦，那个丈夫会比较差哦。伫个《史记》内面就有一句话讲：人违背五常，人违背常理的话，妖魔鬼怪就会就会兴风作浪。譬如讲，咱伫个五相内面，咱若真有仁慈的心的人出来，伊的官就会较好。这个有根据的哦。那迄个人若较有公信量的，伊的鼻就较好。那若较无讲义气的人，伊的气部就较歹。所以有时咱会当思考讲，我五脏六腑我对一项较无好，咱会想讲，咱伫五常内面对一项做较无够。那开窍，啥物来开窍？譬如讲，咱肝较歹，有时啊，咱毋是干那去检查哦，咱毋是讲去检查检查会出来，有时检查袂出来。那体早，咱要安怎治看着？咱的目睭，咱若感觉普通时啊目睭拢特别歹，视力啥互比人较歹，咱爱想着讲啊，有可能肝血较不足，肝气较不足。然后也是讲咱的鼻啊，熬过敏，熬过敏，熬流鼻，一感冒就拢会流鼻塞鼻。咱来考虑过咱的肺部，来，有个人的耳朵，有时啊耳孔拢会嗡嗡啊啥，比同年纪的人咱别人拢听，咱会听无，咱咧想讲啊，咱的肾气，咱对讲的遮就是咱的目睭，咱的舌。咱的喙，交咱的鼻仔，交咱的耳仔，就会当反映咱的五脏六腑好歹。譬如来，咱讲这是五脏，咱五脏阁有一个六腑哦。所以讲肝交胆，肝胆，伊是兄弟；心交小肠，伊嘛是兄弟。那有时咱的心火大，伫个中医内面讲，为虾米伊会变小便会热？咱若去找西医，就甲咱讲，你那个泌尿道感染，其实咧，敢是泌尿道感染，迄是心火大，叫做小肠火。那咱咧，比如有的人大便无顺哦，那咱拢会针对讲那个是大肠的问题，其实咱肺部有火，有那影响着咱的大肠排便不顺。来，咱讲着这个心，咱若有年纪了吼，平时咧困拢足够着。咱拢会想讲膀胱无力，其实伊的源头就是咱肾气无力啦，那叫对应。所以伫个五脏六腑内面对应咱的五脏对应咱的六腑就是安尼，对应咱的五味啦五味。譬如咱感觉讲，我肾气较歹哦，肾气较歹，咱要怎顾？毋免去食药，咱会当顾，咱会当用中药，就是伫即个冬天然后咸的，毋好伤食。迄有一个。五行相生相克，咱拄则有迄个度嘛咱看会着，食，无身体，咱拄则讲着目睭来筋，咱即个底是毋是身躯拢会挽癌？筋拢会挽癌，啥物原因？就是咱的筋，咱的肝。你感觉你身躯筋拢挽癌，就是咱的肝气无解好。然后，咱若感觉讲，即个心脉有时脉象就是，咱含脉，咱家己会当含咱的脉。出慢，迄有可能就是咱的心较歹心脏毋是心肝的心啦那伫个精华上，譬如咱看一个人，就知影讲你对这五脏六腑好调歹。那看迄个蛇，就是咱的指甲。你若感觉讲迄指甲较拢生袂水，咱就会当甲判断讲伊的肝气较歹咱若感觉伊的面安尼，毋是足精彩，咱就会当甲判断讲伊身气咱水存不时拢会哒哒，咱袂当判断讲伊的脾气不是很好。脾是那个五脏六腑的脾，毋是咱脾气的脾然后看那个毛发，咱捌听过讲迄个黄毛丫头无？咱若看着头毛了，就知讲伊的肺部无解好，这是伊个精华啦。来讲衍生物衍生出来的，咱的指甲、咱的面、嘴唇跟咱的毛，身体的毛跟头发的毛，会当看出讲咱五脏的气好了歹。那这就叫做主疏泄嘛譬如咱讲迄个胃火，咱有胃火人，咱就感觉安怎？喙干，那排便会较定咱要怎去家己顾咱的身体，就是养阴生津，毋是去食泻火哦，咱就爱用滋阴嘛。咱若感觉讲咱的肝较热，咱就感觉头壳较流痛，咱目睭做个红。
目睭就入袂到啊，迄就是咱的肝火有较大。那心火呢，咱会感觉心烦不安，足够困袂去。啊，白白拢咧倒落就困，为什么咱会困较袂去？就是咱的心火有较大。伫咱的症状内面吼，咱会当看出咱五脏六腑。咱拄则讲的就是遮啦。咱咧就是相生啦，就是遮鼻嘛吼。心鼻的妈妈就是心，咱肺部的妈妈就是鼻，心的妈妈就是肺部，肝的妈妈就是心。所以讲有时啊，咱若囡仔人鼻吐较袂开，有无？伊的妈妈就是心，心，咱会当甲补心气。咱拄有一个相克哦，六一只就相克。比如像咱的鼻，那个指标都不能在那边哦。咱的鼻甲这个心，伊就相克啊，隔着一个框框，这叫相克啊。所以说，假设咱今仔鼻吐吸收歹，鼻吐吸收歹，会造成咱的肾水肾较歹。就是这个指标啦。咱若感觉鼻吐吸收较歹，咱拢无插伊布料影响着咱的肾气啊。中医所讲的拢是迄个气，毋是器官的气，是空气的气。比如咱的肾水无够，你无爱插伊，会影响心火。所以讲心肾不交，心肾不交会安怎？会困袂去。会困袂去，咱若去找西医，伊就讲咱躁郁症、忧郁症，其实是心肾不交。那咱若坐伫遮吼，因为像即个时间爱困是正常，那有法度控制家己的，有就是法度调整咱的心肾。那无法度就使心肾不交，所以困袂去尽量困外去。那肺部你看肺部气，它会影响到我们的，这个是肝嘛哈。所以讲有时咱讲肝歹要找啥？肝歹咱就要找肺部。咱要怎找？肺部有一个兄弟，咱讲大肠嘛，所以要排便。排毒一定要有，排毒正确正常的话，咱的肺部会较好，自然咱的肝就较袂受到伤害。那肝，点解肝是袂来吸鼻？肝会来吸鼻哦，所以有时咱鼻吐袂开，像囡仔鼻吐袂开，消化歹，或者有个消化歹的话，调伊的肝有关系。所以伫咧中医内面哦，咱咧找迄个源头，毋是讲，毋是像中西医。你头壳痛，甲你治头壳，这是无共款的。那咱伫四季养生就是讲，看见啥物季节，咱就会当顾咱的身体。比如咱讲冬节，为什么有冬节？咱冬节就是要补啥？咱冬节到时阵，咱就会讲食一寡药材去补咱的身体。冬至对啦吼。冬至对啦。咱冬节迄天是拢会去补面、补身体。咱古早人较会重视这，即摆人袂重视这。咱若感觉身体，咱会当甲试看卖哦。你较认真啊，照即个24季节甲过即个，应该冬天你甲补一个身体，毋免补足济，咱就买一寡个药材，四物啊、八丁咧，来甲煮药膳，都有差哦，绝对有差。来，咱遮是五脏哦，五脏交天地的关系啦吼。咱知影咱的五脏六腑就排安尼啦。咱肺部是上顶悬嘛，所以是天。咱落来是即个心，心的话吼，敢若神经嘛。这要讲就讲咱五脏对应咱的天地拢一定的哦。来肝，是毋是伫咧遮？叫做木来肺，遮水肾最下面嘛，最上下面，伊比较生神水来滋润即个心头，看心肾相交，咱人较会活动。那即个肝属于春天嘛，伊就伫遮生万物，要滋润咱的五脏。那即个肝属于木嘛，伊必须要伫即个位叫做土嘛。万一物一定爱栽伫土顶面嘛，所以若有种子，你甲放即个土内，有一天伊一定会发芽。迄时间的问题。那心属于火嘛，所以另外是日头。天啦，然后你就是像太阳啦吼，天在太阳，然后植物伫咧这边，你看，你这个构造是毋是拄啊天地对应咱的五脏？所以当初
当初吼，上帝伊要创造咱人的时阵，就是安尼创造来的。伊就是兼咱，就是兼迄个天地吼的对照，然后甲咱人做起来，所以咱人就是安尼。咱24几节，咱有一句名言讲，咱袂当改变世界，啊，毋过咱会当通过改变咱家己来融入这个世界。即句话吼，若放伫咧养生内面嘛是共款会当讲哦。咱袂当去改变天气，啊，毋过咱会当改变咱的心情啊，吼。咱会当通过改变咱家己的心情，自然咱的身体就会改变吼。所以咱咧符合着即个自然，然后做自然的变化，来达到天人合一吼。这就是咱《黄帝内经》伊内面咧讲的一句话，叫“正气存内，邪不可干”。咱就是要用咱迄个正气啦。咱的正气吼，若有吼，风邪就无法度侵入咱的体内啦吼。那伫个即句就是《黄帝内经》内面讲的，黄帝有4份叫灵枢嘛，那4份伊的《四季调子大论》内面就讲这春3月，此谓花城吼。咱先来看一块片仔好啊，这咧讲春天啦。